总统赖清德展开团结国家10讲，今天晚间要进行第4讲，主题是国防。不过现在绿营内部也有不同声音。前民进党立委林濁水以民调的角度分析，质疑这样的策略是否明智。而立场一向支持民进党的政治评论员温朗东也发文示警，认为团结10讲是战略上的错误，应该要尽快喊停。我一直在思考如何团结国人。总统赖清德周日才举办团结国家第3讲，周二晚上第4讲就要登场，主题聚焦国防。不过这时绿营内部传出不同意见。民进党前立委林濁水贴出2份民调，质疑这样和多数民意对立的做法是推动大罢免的明智策略吗？而立场一向亲绿的政治评论员温朗东同样发文示警，点出团结国家10讲是严重的战略错误，最好赶快调整喊停。因为总统并非个人要出风头，而是背负着公民团体的期待，但从选战面来看，对大罢免没有帮助。总统的每一讲都相当具备他要向国人恳切阐述的事实，但是这些往往是蓝白不愿意面对或不敢面对的真相。绿党团的立场依然坚定支持总统，至于蓝营依然炮火不减。我们要再次的呼吁我们的赖清德总统，真正的团结就是不要分裂台湾，你让民间真的会有一个感觉，这团结10讲根本就是分裂10讲。林濁水和温朗东的意见是否会被采纳，或是被视为杂音？执政党的政策走向，且看接下来的7场宣讲如何调整。记者林晨杰、黄伟才台北报道。